一拜上古尊主，再拜四方灵气。 三拜高堂双亲，秦烈，你要干什么？他不是女士，他是灵兽。啊 是噬灵兽。 朕，这是鬼火骷髅阵。死灵兽，来呀！杀人意，诛心才爽，来呀！ 金烈，这滋味好不好受？开不开心？哈哈哈哈！ 圣生，雪山谷一战你元气大伤，如今你只有通幽中气的修为与我相若，凭这几个人，你又能恢复多少灵力？他们没用，你却有用、啊。 娘，娘、啊！啊啊、圣女有令，凡林家镇所属，不得外出，否则，杀！是。杜少阳，你想干什么？说了，奉宋圣女之命，星云阁各,各大家族尽王。 爹又顺势登上阁主之位，又怕江山不保，便忙不迭地投靠了宋廷玉。本想与你兄弟相称，奈何你牵绊太多。可惜啊！宋廷玉要杀我们，赤灵兽跟我们有什么关系？为何要杀我们？